你看了吗？上霜了，这就刚才吃的啊，又收个空调啊？哪收的？这厂家邮来的，科隆。上个拆空调那款视频不火了吗？评论区不开锅了吗？就说的评论不太好，说现在的空调跟以前那用料它肯定差太多了。厂家不看完给咱那个私信，通过咱这手给他证实一下子。哦，我这看看，这确实是新的啊，新的呀，这嘎新。它铜管都给咱配上了，看了吗？我这线，哎呦我，还挺粗呢啊，这用料可以。哎呦，挺沉的，称一下子呗，称一下总重量啊。哎呦，我79斤，跟老牌子差不多，没啥区别吧？那得拆开看看。我拍这玩意儿上瘾，你不知道？新的我也干呐。科隆也挺败家，就看它里边用料什么样了。哎呦，哎，你看了吧？看它这可以哈，这还是啥的双牌子呢啊。嗯呐，挺厚实啊，这得有7、8毫米吧？有了，哎，把这壳都给它拧开。哎呦，下来了吧？这个电机不错，这个小电机，你看这里头是不是铜的啊？外边都无所谓啊，铜的，是不是铜的？铜的。但说心里话，这个企业这个品牌还是比较良心的啊，可以。掐折吧，掐折吧。哎呦，都掰不动啊！哎呦我去，该说不说，你看这铜管用料啊，可以。我这么简单提溜下得10来斤，能有吗？有，11、2斤有。我去，那用料还真足啊！是不是？你看这双排的双排铜哈，可以放一边吧。把压缩机卸了吧。对，你看了吗？上霜了，这就刚才吃的啊，是不是上霜了？这制冷效果，哎呦，定梁真不错哈。呐，我跟你说，这老品牌还是值得信赖的。呐，只要他没忘初心，只要是为顾客着想，你这个买卖绝对长远。是。哎呦，这家挺沉的，扔边吧，放一边，扔边。外机完事儿了啊，看内机里头怎么样？行，好，开了啊，开了。这还是一个电机呢。对呀。哎呀，那就完事儿了吧？完事儿了，放一起，上秤吧，上秤。先把塑料给它称了吧。来。哎呀，15.4，塑料15块钱，15块钱。看看铁啊，19.8，20块钱呗。对，35了吧？35。压缩机，还有这电线一起称了，线路板都一起称了啊。20.4，这个压缩机全铜的，20.4，100块钱呗。100块钱，135了吧？哎呀，真不少啊。对，他还给咱装20斤不妥了？妥了那就。多少斤？当19斤，真不错啊，19斤。加刚才那还有呢，这个啊，对，这还有呢啊，还有那个俩电机，50，这才50块钱一共啊。铜加电机就卖500吧？啊，加这些铁乱七八糟的塑料，哎呀，也卖600来块钱，600多块钱哈。这空调卖的话不得4、5千？咱搜一下不就知道了吗？搜一下，搜一下试试。看，我去，原价2999，国补后2399，这么便宜吗？2000多块钱，还行哈。我去，哎呦，这性价比挺高哈，不错，挺有性价比啊，可以，我给你点赞。